我们现在来到了 Bergen 这里最有名的鱼市场，它旁边其实就是一摊一摊的，有点像是现杀海鲜餐厅的感觉。旁边都有座位区，你可以直接点了它的生鲜之后，它会帮你料理好。是鲑鱼耶，超大帝王蟹！太大了吧！近看帝王蟹真的是超级大的，上面还有这种鱼干，这是风干的鱼干，应该是鳕鱼干，还有各式各样的巧克力耶，只是它超级贵的。卖这个鱼子酱是正常一盒一盒的鱼子酱，它有分3种颜色，有红色、白色跟黑色。店员说黑色是最传统的，所以我们就买了黑色的鱼子酱。它其实一个好像也没有到很贵，89块克朗一盒。台币大概是270，店员就跟我们说可以拌沙拉，或者是配着 cheese， 或者是放在饼干上面，什么都可以。这个不知道是什么花，他们这里好喜欢这个花，到处都有在卖。我们昨天在 Tromsø 住的 Airbnb 房东也有摆了一盆这个花在桌上。但它实在是超会吊花瓣的。这边超市卖面包的区域旁边都会摆一个切面包的机器，所以你就可以直接在这里把面包切完。显然的，欧洲人是不吃面包的焦焦的，就是剩下的这一块，因为下面有一个垃圾桶，全部都是漫画书，它超贵的，这样一本149块。来到另外一个很可爱的小超市，这个感觉好像是比较高级的超市，一走进来就有一个肉桂香，感觉很像圣诞节的味道。这间超市虽然长得很可爱，但是价钱一点都不可爱。它应该是一个高级有机超市，跟Whole Foods很像。如果大家去过美国的话，这个小洋葱超级可爱的，这个不知道是什么东西，它好像专门是在做 SPA 用的。看这里还写 SPA， 还有这种彩色番茄。路过了旧的市政中心。它长得好可爱，有一个奶奶在喂海鸥，好多海鸥哦！天啊，地级恐惧症。彩虹斑马线，还有一只很可怜、看起来很湿很冷的狗。挪威的传统服饰，居然有一整间店都在卖挪威的传统服饰。旁边这个是睡衣吗？看起来好像是吼。今天晚上我们要吃饭的餐厅，这间餐厅叫做Brigaloter， 是一间很可爱的、很复古的餐厅。Can we get 2 fish soup, a lutefisk sirloin steak, and a 1 kilo mussel? That's it for now. Thank you. 挪威这里最传统的鱼汤。Our main course is quite big. You think it's enough space on it? 哇，我们这一餐很饱啊！我们好像点太多了，整个桌子被塞满，差点放不下。挪威的传统酸鱼，他说要跟着这个 yellow pea 一起吃，还有旁边的 bacon 跟马铃薯。这边有芥末是可以搭配的，红酒炖鸡也是他们这里的招牌之一。1公斤蛋菜跟牛排都搭配不一样的马铃薯 ，cream 马铃薯、薯条、mashed potato， 超多。这是它的传统烈酒，这一款是它比较清淡的贝尔根这边自己酿造的酒，通常它叫什么西挪威风格。所以等一下我们会先从这个开始先喝，配海鲜、烟熏鱼类这种，再来会换这一个叫做1910，对，1910是复刻一个以前的酒，但那个酒我不会念，它通常被拿来喝的原因是因为它会在船上面去做熟成，熟成完之后就是你再把它拿来喝。这一款也是它经典的酒，它叫做
名字我也不会念，但它意思就是陈年老酒的意思。所以这一款它会更厚重，它是用雪莉桶熟成的，大家也会把这一款当做是挪威国民酒。所以等一下喝的顺序会先从这个搭配鲜奶，再喝这个，再喝这个。它喝起来像是海鲜版的奶油浓汤，蛮好喝的。而且它虽然是浓汤，但是它的鱼味很重。它是把鱼打成泥整个下去煮。那个感觉之后看到我会想要再喝。吃这个鱼要用马铃薯加上一点这个鱼，然后呢再加上一点这个 beans 跟培根，最后要再加一点点这个 mustard。它的咸鱼其实不会到很咸，感觉就是有点像咸鱼干的感觉，是好吃的。而且它的鱼肉好 Q 哦，这间真的是很物超所值，大家有来卑尔根的话，一定要来吃这一间。我们刚才发现，我们点的那个腌鱼，它是可以再 serve 第二次的。就是你吃完之后，你可以跟他说你还要，他就会再 serve 你一次。这个是超级物超所值。那个鱼是今天最贵的料理，它算起来大概台币也才2400块，跟在台湾，如果你去一个比较高级的餐厅吃饭，一个排餐可能也是这个价钱，甚至还是更多。我本来以为 second serve 是会再 serve 一小块鱼，没想到它是 serve 了一整份新的东西，那个是完整的鱼，这里还有马铃薯、豆泥、培根。我们的甜点，这个甜点叫做 Pavlova， 它是蛋白霜蛋糕的意思，是用一个叫做云梅酒腌的东西这样子，所以下面这些就是云梅。莓果蛮好吃的，但是有一个说不出来的奇怪的味道，就是一个酸酸甜甜，又有点像番茄的味道。吃的超饱，我们真的是很像饿了3天来吃饭的一群人。太可怕了！我们今天这样子总共吃了8000多，一个人大概就是2000多块，也感觉还可以。晚上的小房子有打灯，一样可爱。这里是卑尔根火车站，明天我们要来这里开始我们的挪威缩营。哇塞，外面在下大雨，还好我们今天要离开卑尔根了，外面雨真的超爆大的。这2天发现一件事，卑尔根这里的人上班时间好像很早，现在早上6点半，但是我们对面公司行号已经有人开始上班了。这是今天拿的早餐，生菜沙拉、蔬菜类在这边超级贵，包含水果，所以这个早餐沙拉很好的地方就是它的蔬菜类非常的多。这个是热食，有 couscous， 然后一根香肠炒蛋，这个是可以自己切的面包。我昨天觉得这个杂粮面包超级好吃的 ，banana and raspberry smoothie， 还有一杯鱼油。我们到车站了。今天要坐的是这台车，上火车了。这一段火车位置超难找，所以建议大家如果要来这一段，就是从卑尔根出发，跟我们一样，可以早一点来车站卡位。我们是8点半的车，我们8点15分到，基本上位置都被坐满。我们是刚好运气很好，旁边有一组美国人，他们是有订座位的，我们是没有订座位的，但是他们刚好有2个人没有来，所以他们就把座位让给我们，真的人超好，我觉得我们超幸运，我们这一趟旅途真的是一直都很幸运。出发了，因为天气一直都是这样子下雨，所以整趟好像看出去都这样白白雾雾的。到 bus 了，
了，等一下立马要去接公车。我们好像今天一整天都是跟着一个雨的云层走，但这里也好美，这里还有一间教堂。我们刚才才发现 ，Voss 就是瓶装水的那个 Voss。他们就是从这里生产的，所以 Voss 这里当地人他们的水是从别的地方进口，他们的水就是要生产 Voss 的瓶装水。我们就是要搭这个巴士，再到下一站。这里的巴士其实会有好几台，只要看950的巴士都可以上。像刚才他们是先停了2台在这里，因为上面的人都满了，现在第3台就来，所以我们是搭到第3台。先上车的可以坐在一起，但是它放行李的空间其实蛮少的，正常游览车下面放行李的位置，像我们拿着大行李要稍微塞一下那个行李，要把它塞到下面的空间去。这个大瀑布因为今天下雨，所以水很多。了，要换搭船。在厕所里看到这个有趣的东西，他们教的是，当你要 sneeze 或者是 cough 的时候，你要这样子用手肘遮住，不是用手哦。就是等一下我们要搭的船，其实我们应该是要搭后面黑色的那一艘，会绕着这个峡湾走，开船了。这个峡湾其实是一个 U 字形，它长这样。我们是从这一端走到这一端。如果正常挪威索引的话，是从这边走到这边。现在经过最窄的地方，所以现在船动超级慢，就是一个几乎没有在动的情况，在过这个很窄的峡湾。过尖角了，就是要过那个角角，那一艘船也在过角角。它好像会打横过去。这里的树林好美哦，有大瀑布。在挪威这里，所有的热水，就算它是放了一台热水机在外面，它可能都是要付钱的。船上这里其实是有一个贩卖部的，旁边有一台咖啡机，就是热水机。结果我刚才看到有一群人，他们就自己拿了热水瓶去咖啡机装了热水，然后就被店员说 You have to pay for the hot water。所以大家如果来挪威玩，要记得所有的热水除了它是 tap water， 就是从水龙头直接出来的水，其他的水都是要付钱的。我们到了，前面这个就是 Flam， 到 Flam 了，好多人哦，天啊！这里感觉就是一个观光小镇，它应该是靠着挪威索引起来的一个小镇，因为搭船一定是终点是在这里。如果是2天的行程，通常大家也是都会停这里，不管你是从奥斯陆来，还是你是从贝尔根来，都会是把这里当做一个停留1晚的点。所以像现在人就超级多的，应该很少人会直接接火车啦，因为现在已经2点了。那你如果接火车，最美的山路可能就看不太到什么风景，就会是晚上的时候。而且现在已经没有下雨了，好开心，超幸运，是没有下雨的。我们来到了我们这一趟旅行订到最贵的旅馆，因为 Flam 这里就是一个小镇，所以它旅馆其实就是10根手指头数得出来。现在其实还不是旺季，但是因为大家如果来挪威旅游都会来挪威索引，所以这附近的旅馆真的价位都超高。我们这样子4个人就订了14000多块台币1个晚上，对，所以它是我们这趟旅行之中最贵的一间旅馆。
我们其实，在奥斯陆最后一天，我们还会去住一个诺贝尔奖得主会去住的旅馆，但是都还没有比这间旅馆还要贵，这是真的是很贵的旅馆。这是我们今天的房卡，它还是木头的。今天的房间，这间旅馆是走一个复古风格，它叫做历史旅馆，它连那个走廊都闻起来是一个复古的味道。外面有一个小椅子可以坐在外面，但是超冷的。然后可以看到 Flem 的景色，这里还有看起来很古早的一个镜子。